怎么打婉儿？教学一下。首先我们铭文方面选择调和梦魇和怜悯，带调和的目的是多加他450滴血，这样的话婉儿非你是非不死的。一级的婉儿比一级的貂蝉强，但是二级的貂蝉比二级的婉儿强，一定要知道自己的强势期是什么时候，然后再来做这个判断怎么打。当你貂蝉四级婉儿只有三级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一个塔强杀他，打一个等级差，谁先是谁牛逼。但是四级的貂蝉是打不过四级的婉儿的，记住啊。这波他打不死我，往后面跳，你看到没有，这波他绝对打不死我的，挖开就可以了，100%是打不死我的。貂蝉打婉儿，貂蝉是4，婉儿是6，但是是可以通过技术去手法去弥补的。婉儿打貂蝉，他必须要去踩到貂蝉，他才能把他死。他如果没踩到，他是打不死的。只要那个笔的二级的那个极限距离把他卡好，不要吃。他只要第一个二级的挂不到你，他直接飞天是没有伤害的。婉儿到了伤害，你是可以通过你的二技能去往前面顶，是可以把这个二技能伤害给吃掉的。你只要在你的大招范围里面无限跳二技能，就相当于婉儿的大招是没有伤害的。学会了吗？